花莲县政府109年度幸福花莲中秋生活物资发放，继富里、卓溪、玉里及瑞穗之后，25号是来到了丰滨乡公所。县长徐正伟亲临现场协助发放，让乡亲感受来自县政府的温暖。县长徐正伟手拿麦克风，脸上笑容满面，因为他正在对丰滨乡的长者们做卫教宣导，格外亲切又贴心。这是花莲县政府109年度幸福花莲三节中秋生活物资发放，继富里乡、卓溪乡、玉里镇以及瑞穗乡发放之后，25号是前往丰滨乡公所发放。花莲县长徐正伟亲临现场协助发放，他更是关心长者们的健康问题，有三高者更要注意自身健康。我们今天有那个国军花莲总医院来在这里，要照什么啊？照什么让我们身体要健康？那这只是照什么？胸部。好的，胸部 X 光查，对。中秋佳节前夕，花莲县长徐正伟各乡镇走透透，22号开始分别从南区开始，陆续前往花莲市及吉安乡、丰滨乡等乡镇发放中秋生活物资，期盼减轻弱势族群过节支出负担，共度美好佳节。记者高双双丰滨乡采访报道。